很高兴能在元宵佳节之际与大家分享这份喜悦。时隔16年，我的女足姑娘们用敢打敢拼的魄力战胜自我，战胜对手，终于获得久违的荣誉。我们是冠军，我们是中国女足。风雨彩虹，铿锵玫瑰，再多忧伤，再多痛苦，自己去背。一切美好只是昨日沉醉，淡淡苦涩才是今天滋味。想想明天，又是日晒风吹，再苦再累无惧无畏。身上的痛让我难以入睡，脚下的路还有更多的泪。追逐梦想总是百转千回，无怨无悔，从容面对。风雨彩虹，铿锵玫瑰，今年过年，我们在亚洲杯的赛场上赢得了一份最棒的新春礼物。作为新一代中国女足，我们很荣幸能让中国女足再登亚洲之巅。亚洲杯对我们来说只是个开始，未来我们更需要脚踏实地。我行我素，做人要敢做敢为，人生苦短，哪能半途而废。我们会和所有喜欢和关注中国女足的朋友们一起奔跑在追梦路上。